医工作的地方，牙医的工作室。看看这个几十年前的这些设备都在里面，这品牌还在不在？哇，你看它这车床质量做得真好。这个是航母里面的机加工室。曾经我在船上工作的时候，有些时候也要做一些小零件。这些里面的机床基本上都超过了将近100年。你看现在在捣鬼的状态，包括游戏的状态都还非常的好。这个车床洗毛、磨床、摇臂钻，基本的这些设备它都有。像这里面的设备，它是在造这个航母的时候就设计好，把它放到里面。你看这个是它的照片，这是战斗机，这下面是放导弹的，你看。这边展示的是一些座椅和它的螺旋桨。这是美国航母上面甲板上停满了各种战斗机群，有运输机、侦察机、直升机、轰炸机，各种各样的型号。这边是运输机，这个是轰炸机之前的拍照的侦察机。这是歼10，他们在航母上面开 party， 在比那个引体向上。那边还有2艘在服役的航母，那边记得点赞关注哦。